现在的贼超猖狂，一个吸引着美容师的注意，另外一个呢就偷掉美容师的钱包，超。Hello， 大家好，我是杰哥。今天呢，我要去我的 member 家安装 CCTV camera， 因为他家是开美容院的。最近他遇到很多那种可能比较猥琐的顾客，手脚比较长的，他就顺走了他贵重的物品等等。所以今天呢，我们就帮他安装这个 CCTV。可是我要把我车架进去，他们都开住了，我只是下来摆灯一下而已，然后摆灯完了就上车啊，收工回家 ，Let's go。所以现在呢，我已经来到我的 member 家，也就是 Yuki。Yes, Hello， 他的美容院就叫做 YK Beauty Studio。所以最近啊，他遇到一些状况，他就问杰哥：“哎，你有没有卖 CCTV？ 来，你讲一下你的状况。”因为是艺人的工作室，所以可能有时候柜台有钱啊之类，顾客会在客厅等，就会担心人家钱不见啊，小孩子乱跑乱跳啊，没有办法去监督得到。可能有 CCTV， 我就比较可以方便。所以今天我们就带了这个 EZV， 这是 CCTV 啊，分别会跟他安装在楼上跟楼下，直接给你们亲身体验一下整个安装过。因为这个 CCTV 哦 ，iPhone 安卓安装都特容易，你只要去到 App Store、Play Store 下载它的应用，根据它的步骤安装呢，就可以轻松驾驭。首先我们来看它的外形哦，这一次 EZV C6 呢，它的外形长得有点可爱哦，它是有那个隐私模式，当你一开启隐私模式的时候，它就会关下来，当你开启的时候，它的镜头就会转出来，这个就可以让你很明确的知道你的 CCTV 有没有在做工。一般啊，我是看到网络啦很多啊，就是人家 hack 进去它 CCTV， 去看到它在房间做了一些。而这个 EZVS 呢，为了保证数据传输更加安全，附带 AES128B 视频数据加密传输，让你的隐私更加的保障不外泄。这 CCTV 它底下是有卡扣，钻在那个天花板上面，转一下扣下去就可以了。然后那种传统式的 CCTV， 它还要有那个 LAN cable wiring， 然后还有一个主机，还收不到声音。你收不到声音，可能是比较旧一款啊。如果现在新的是有，可是安装方面还是很大工程，它要有一个主机嘛，对不对？对，啊，对不？需要很多东西。对，需要很多东西，而且安装，你安装这个 CCTV。多少钱？哇，很贵耶！这样的多的安装下来应该3-4千吧。三四千是几粒 camera？ 5、6、7、8个 camera， 一面 WiFi 什么都用不到。你的这个也是要 internet 的、啊？因为还能接手机。就 你 internet 是说手机监控？我的那时候一换啊，要找回之前的记录也是找不到，就是找回可能几个月前的记录。哦，连记录都一起找不到、啊。嗯，所以他就是放在这边，真的是看吧。可是这个是一次性收费啦。嗯，然后如果你要找他弄回，要再另外付费。多少钱？5、1个几百块的。几百块？嗯。贵都可以买多粒，你可以买很多粒哦。果然传统是 CCTV 啊，是给有钱人用的。CCTV 的 SD 卡槽呢，就在它的头部上方啊，旁边就是它的 reset key button， 后面这边呢，它就有 LAN cable， 充电接口是 micro USB， 再来里面有的卡槽呢，就刚刚所说的卡扣、螺丝、充电器，3米长的 micro USB cable。这个 CCTV 啊，比较方便的是，任何的 micro USB cable 都可以用，电量呢最低 0.3A， 用你现有的插头，电话的插头，就算是 ampere 更高也没有关系，你可以直接用的。开始安装这个 CCTV 之前呢，你可以去到 Play Store App Store。然后 type in EZVis， 你就会看到这个应用程序。打开应用，登录账号的时候，苹果就多一个 Apple ID。完成了过后呢，他这里还会跟你说要不要关联邮箱，也就是刚刚我所说的双重认证。这边就是开启面容 ID 识别，你要验证你的。OK， 所以现在你要 add 设备的时候，按加添加设备。其实 EZVis 呢，它有做很多产品，就可能摄像机是它其中一个，猫眼、门铃、MVR、DVR、智能灯泡、智能插座、侦测器、智能锁路由器，哦，智能锁也有哎。OK， 所以我们先设置摄像头，然后当你设置的时候，它就会出这个叫你 scan QR 嘛，你就扫描它下方设备已通电。下一步，现在就是开始为它连接 WiFi， 这个 CCTV 是支持多边 WiFi， 2.4、5G 都能支持哦，也是少部分。IP camera 是有多边 WiFi 的，开始配对，蓝色灯已提示，下一步植入它的 WiFi 密码，设置它的名称，我们就先办公室先，就是这样简单。现在我大概跟你解释一下它的功能啊。首先你一设置好 CCTV 啊、哦，不管你有几个，它就会这里排排下的。进入设备的时候，它这里是有一个 Cloud Play， 这个 Cloud Play 就是用来 replace SD 卡的故障。因为大部分的 CCTV 我们长时间没去观看回放内容的时候，就会发生 SD 卡无法读取的问题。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啦，我是时常遇到。所以这个 Cloud 呢就解决了这个问题，只不过是需要付费的，根据你的套餐7
天回放或30天回放，你不要订阅，你就用它的 SD 卡进行录制，它这里就有一个小 logo， 你要用 cloud 还是你要用 SD 卡。好，接下来就是跟你讲大概这个 EasyVis 的 IP camera 里面有什么功能。首先我们就去到设置里面，它就有一系列的智能侦测，好像这个第一个画面一有移动的时候，有变化的时候，它就会 ban 你 notification。 然后第二个就是人形移动，其实跟第一个是蛮相似。第三个就是针对宠物，也是这个 IP camera 主打的，因为现在的人啊养猫养狗特别多嘛，所以他们要关注他们家里的小毛孩跑来跑去的时候，这个 CCTV 都会追逐拍。第四个就是医生通知，像小孩子他在婴儿床睡觉的时候，他一哭或者一起床，他就会给你通知。Yes, yes, yes. 什么事？要求救吗？啊，没有求救啊，没有求救。是没？不用叫那个神经病院的医生过来。爸爸在这边。你是有毒吧你？当然，如果遇到状况的时候呢，你也可以通过 calling 的方式呢，直接对话。你听那个声音清晰吗？清晰啊，蛮清楚的。你几乎无灯光的情况下进行拍摄，测试有关这个 EZV-C6 的夜间拍摄到底如何？你看现在我的手机拍出来的画面只是看得到它的 LED indicator 而已啊， so far 我看到是 OK 的啦，对不对？你们看了又觉得如何呢？最后就是手势识别，就你对住 camera 招手的时候就会进行 span notification 跟 calling、这个是给老人家用的，可能说老人家跌倒了身体动不 了，只有手还可以摆动，或者是监督小孩子当他想念父母的时候，他就可以挥手向父母直接打电话。这个功能就非常适合可能说在新马两代来回工作的父母亲少见面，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 CCTV 增加彼此的互动。比起其他的 IP camera， 好在的地方就是这些功能呢是免费的，也只有这一款 EZV-C6 才支持。有时我们家的 IP camera 你设置一个角度，可是电量一关或者停电的时候，它的角度就会回到 default 的角度，这个 CCTV 呢它就可以回到你原本对焦的地方。还有这个移动视角也是很多 CCTV 没有的，你的人走到哪里它就一直对焦啊，这个就方便在一些情况下，就是你的 CCTV 有时固定在一个地方，而且那个地方只有一台 CCTV， 这个 CCTV 的追踪就很好了，你人走到哪里走到死角它也可以跟你转过去，所以只要一粒 CCTV 就可以监控那个位置，你就不需要装到3、4、5、6粒，你也可以用这个方式去减少你的 cost。 CCTV 的功能大致上是这样子，当你要看回你的记录的话呢，这些就是你的记录，这个是云端，然后这个是内存空间，看回去的时候它就会给你知道这个视频是有侦测到人像的，这里就会附带一些 logo， 你就可以快速查找回去呼叫的之前的视频发生了什么事情。清晰度目前是极清，所以在画质方面你是不会感觉到有颗粒感的，全部是超高清模式。然后隐私遮蔽，就好像说这个 CCTV 你不想用它的时候，隐私遮蔽打开，它的 QQ 恩脸就会跑出来了。白眼，人家这个哪里叫白眼，这个睡觉睡觉。看现在的贼超猖狂嘞，那美容师在跟他介绍东西，另外一个给他偷掉嘞，很过分嘞，那个贼怎么一模跟我一模一样的？当你要下载回之前的视频，你可以在这边点选是在云端或者是在 SD 卡，在它的文档呢会以一个小时来分类，查找回去的话会比较快。然后选择好你要录制的时段，拖拉到你要录制的画质，而且在拖拉它 loading 的速度还算蛮快。当你要录制你就按录像，就会开始计时，录好你要的视频后你就点一下，它就会直接保存到你的文件夹，去你的相册里面你就可以看回去你刚刚所录制的视频。在它录制 2K 的文件大小平均一分钟是在 80MB， SD 卡支持最高是 256GB， 所以你就以此类推。所以我身后这位姐姐呢，她讲这个 CCTV 她不要放这边，她要放厨房。好，所以现在呢我们就帮她安装在厨房里面，其实安装方面不难的，来show你们一下，它里面是有附送一个 sticker 的，为了可以方便你更精准的钻到对的孔呢，你就把这个 sticker 放在你们要。妈呀！我这是来测试 CCTV， 我变成电工哈了，在这里装 CCTV 哦，妈的，我不是装 CCTV 的嘞，不对耶。
安装过程就是这样简单，你只要一个电钻，一个钻嘴，里面的嘎仓全部基本上都很齐全，扔扔扔就 block 好了。厨房的 IP camera 我们装好了，接下来就是移动你要照的位置，倒反了，所以你要按倒反，对，要按倒反，画面翻转，那个画面就正了。对，他会注意他在做什么的。所以今天的安装过程大概就是这样子啊，安装是很简单，解释非常多，所以整个视频可能你会感觉很 boring， 正常的，因为一般上这个是一个比较深度的评测，有关这个 CCTV 里面有的功能，也是其他 IP camera 没有的东西啊，至少要分享给你们知道嘛，给你们更清楚的明白哦，现在 IP camera 已经去到哪一个阶段。很感谢 Yogi 提供我这个场地进行拍摄，当然我也把这个直接留给你啊，可以，谢谢你。顺便又有福利跟你们讲，就是这个 EasyBeast 呢还有另外两颗将会送给我们的观众，要如何参加？很简单，你只要分享此视频也带满两位朋友，说说你这个 IP camera 会放在什么地方，将会有机会获得这颗 CCTV。 如果是说你们要洗脸还是什么的话， yes 没错， Yuki 呢他就是一个专业的美容师，十个来十个半都讲哦，很舒服，就是你也聊他会很痛啊，然后又很专业啊，又可以给你一系列的，就好像刚刚我们只是这样scan 一下我们两个人之间很想拿配套的。所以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先，我就是那个有话不能好说的 Mr. 杰哥，我们下期再见。 Yeah.